你还在喝牛奶吗？可知道牛奶喝越多，乳癌、心血管疾病发生率越高呢？大家好，我是茉莉芬芳。糖尿病人得到心肌梗塞、中风的几率比一般人高2到4倍，所以更需要控制好血压和胆固醇。糖尿病医师林瑞祥这么说。林瑞祥今年85岁了，现任林瑞祥教授诊所院长。行医已经一甲子的他，是将胰岛素使用引进台湾的第一人，更在2015年获颁医疗奉献奖，被誉为台湾糖尿病之父。此外，他也在良医健康网近4万笔网友票选中获得一般内科第一名的好医师评价。根据国健署统计，全台湾省约有200多万名的糖尿病病友，而且每年以25000名的速度持续增加。糖尿病引起的并发症包括神经病变、心血管疾病及失明，可见糖尿病造成的损害及威胁不容小觑。许多研究显示，乳蛋白可能诱发某种抗体产生，而这种抗体会破坏胰脏分泌胰岛素的细胞。不幸的是，一般父母经常听信外界的说法，过度信任商人的广告，却忽视许多研究一再提出的证据，认为牛奶是钙质的主要来源，但是却很少有人告诉他们有关牛奶的缺点。究竟糖尿病人该如何更有效地控管血糖呢？苦瓜、秋葵、红心芭乐真的是降血糖圣品吗？为什么喝牛奶不如喝豆浆呢？今天我们就请研究糖尿病60年的专家林瑞祥来为我们一一解惑。高龄85岁的林瑞祥身体硬朗，头脑也相当清晰，不但没有高血压、高血糖、高血脂，今年7月还在台北大安森林公园附近开了一间糖尿病诊所，每天工作超过8小时都不喊累。问林瑞祥是如何保养，他笑说自己没有什么特别的养生之道，不过他公开一日作息表供我们参考。早晨6点起床，先喝一杯豆浆及1到2份的水果，以当季水果为主，最常吃的水果是橘子、苹果和奇异果，冬天会特别买肚脐柑。中餐呢，午餐主食一样是菜跟饭，肉很少，几乎没有。晚上结束一天看诊及工作，回家后会踩椭圆机30分钟，有时看完诊也会绕大安森林公园外围健走一圈，若在外住旅馆会去健身房做简单的重量训练。因为运动让你的心脏砰砰跳，血管会变得比较粗，心脏会自己活络起来。林瑞祥强调运动对心血管的好处，而晚餐和午餐原则一样，主食为菜跟饭，肉很少，几乎没有，大约11点左右就寝。糖尿病人得到心肌梗塞、中风的几率比一般人高2到4倍，所以更需要控制好血压及胆固醇。血压吃药很容易控制，但是胆固醇不容易控制，因为这跟我们吃进去的东西有关。那要如何控制坏的胆固醇呢？我们一直以为动脉今天塞住了，总有一天会塞满，就死翘翘了。但心脏病是可以逆转的，动脉硬化也是可以逆转的。林瑞祥说，有位病友说，我啊鱼肉都不吃，可是我的坏胆固醇还是超标，怎么办呢？林瑞祥便请了3位光靠饮食就让坏胆固醇降到50、60几的病友来分享他们的经验。共享门诊其中一位降到70以下的病友先反问他，你早餐吃什么呢？那位病友回答说，我吃面包。降到70以下的病友马上发现问题所在，便告诉他，面包不行的，里面有很多奶油，胆固醇就降不下来，你改吃白馒头，因为馒头里面不会加奶油。没想到改吃白馒头后，那位坏胆固醇超标的病友真的成功降到70以下。病人教病人就会很有说服力的，林瑞祥笑着说。而要降坏胆固醇的另一个方法，林瑞祥独排医界主流意见，他认为要用豆浆取代牛奶。为什么呢？许多研究发现，
牛奶中的饱和脂肪酸易升高人体血液中的胆固醇，而高胆固醇便容易引发心血管疾病。林瑞想说，他大约有十多年完全不喝牛奶了，都用豆浆取代。十多年前，他去纽西兰开糖尿病会议，当地糖尿病学会邀请一位畜牧系的教授演讲，有提到现代黑白相间的乳牛都是从原生种黄牛变种来的，黄牛的乳汁是生完小牛后才有，但是乳牛的乳汁却是一直都会有，所以畜牧业者都想要能大量生产乳汁的乳牛。问题是乳牛是变种的牛啊，人喝的牛奶后在肠道会产生七个氨基酸形成的一个生态，这个东西他们认为跟心脏病和乳癌第一型糖尿病都有关。那没有糖尿病的一般民众也不适合喝牛奶吗？林瑞祥说，是的，一般民众也一样。乳牛的牛奶喝得越多，导致心肌梗塞发生的死亡率也越高，最高就是芬兰。芬兰因为冬天很冷不长草，所以没办法种菜，他们吃很多牛肉，牛奶喝的量也很大，牛奶消耗量越多的国家心血管疾病越高，乳癌比率也很高，这是有统计数字的。牛奶喝的越多的国家，第一型的糖尿病，小孩子的糖尿病越多，所以我不喝牛奶。但是不喝牛奶怎么补充钙质呢？林瑞祥表示，蔬菜里面也有钙质，不一定要从牛奶中摄取。除了菠菜里面因为有很多草酸，使钙质较不能让人体吸收之外，芝麻和花椰菜里面都有很多很好的钙质。糖尿病人视同得过一次心肌梗塞，低油蔬食降胆固醇控血糖。林瑞祥也提到，美国心脏病学会认为糖尿病病人视同已经得过一次心肌梗塞，所以降胆固醇对于糖尿病人来说格外重要。除了不吃面包改吃白馒头，不喝牛奶改喝豆浆之外，林瑞祥笑说，糖尿病有的饮食原则就是四个字，低油蔬食。低油蔬食的饮食原则包括三点：一、烹调油要使用低饱和脂肪酸的油脂，如苦茶油、橄榄油、芥花油等，并减少烹调油使用量。第二，可摄取坚果来取代烹调油的使用。三，每餐摄取两份蔬菜，选择全谷根茎类等高纤的主食，增加膳食纤维的摄取。瘦肉的话，不管什么肉，每100公克差不多有68毫克的胆固醇。但是像一些年纪较大的女性，为了防止骨质疏松，会吃小鱼干，100公克的小鱼干就有680毫克的胆固醇。林瑞祥也特别提醒，不管鱼脑、猪脑、鸡脑，脑部都是胆固醇最多的地方，尽量别碰。至于糖分摄取，糖尿病人若真的想吃糖，用蜂蜜代替食用糖比较好吗？林瑞祥认为两者都一样，并没有比较好，所以能避免还是尽量避免，但是若是为了做菜提味，可适量加一些。脂肪的摄取则可从坚果、核桃中的不饱和脂肪酸中摄取。至于网络上常疯传的降血糖圣品，包括苦瓜、秋葵、红心芭辣，林瑞祥认为效果并不显著。最后，林瑞祥也提醒糖尿病友，糖尿病不可能痊愈了，很多人会去买一些偏方，但糖尿病应该是饮食、运动、药物三者都要配合，并从日常每餐的低油蔬食饮食原则做起，才能真正有效控血糖。最后再统整一下糖尿病饮食的方法。第一，采用低脂的蔬菜性食谱，避免动物性食品及油脂。如果你以往从未试过这些做法，请你下定决心，花三个星期的时间试试看。三周的时间足够让你选择尝试各种食物的组合，但是又不至于让你觉得被限制的时间过于长久。第二，食用富含复合碳水化合物及纤维的
食物，例如你可食用豆类、蔬菜以及全谷类，不要选用纤维已被去除的食物，例如白面包、白面条以及白米。第三，经常运动，因为运动中的肌肉可以把糖分排出血液之外，但是要在医师指示的范围内进行，每天散步半小时，或是一周散步三次，一次一小时，对多数人而言都是合宜的。一旦你的体能提升之后，你也可以增加运动量。第四，服用维生素 B12。 为了确保均衡的营养，必须服用维生素 B12。 你可以服用普通的综合维生素、营养强化的豆浆或麦片粥，或是每天服用一定5毫克的 B12 维生素。第五，服用维生素 B6。 如果神经疼痛依旧持续，可以试着服用维生素 B6， 在医生指示下每天服用50至150毫克，并请医生随时注意你的进展。无论你罹患的是成人或幼儿型糖尿病，选择正确的食物都会产生巨大的治疗效果。如果你有疼痛的现象，正确的饮食方法可以减低你的病痛，并且减少对药物的依赖。对于患有成人型糖尿病的病患而言，糖尿病甚至可能因此痊愈。